辅助 T 细胞受到巨噬细胞的刺激，然后辅助 T 细胞会再引发 B 细胞或 T 细胞，那个分别产生浆细胞或者是包扎性 T 细胞。其实这个过程当中，它是发生淋巴球对淋巴球之间的刺激作用，然后它透过化学物质细胞素。那细胞素这个词有一点那个翻译哈，大概比较有看过的，包括像细胞激素，等等，这个其实可能都是在谈名义上面。有牵涉到细胞跟细胞之间沟通的那个化学物质，然后所以接下来，神经元透过这些化学物，这些传递讯息的方式，那它到底要做什么事情呢？它可能会去影响下一个神经元，所以那下一个对象很有可能是神经元，那就代表它现在正要把这个讯号继续传下去，然后也有可能就是东西了。所以如果是动气的话，那就表示应该很快的会可以看到由这些传过来的讯息引发动气，比如说那个自律神经交感跟副交感，对不对？好，那到底是碰到乙烯胆碱还是正肾上腺素，你就会看到它的调节方向。好，所以这时候就会看到它所对应的反应。那如果是激素呢？激素的调节里面，你看我们这样从循环系统这么一路过来的话，总共已经遇过了多少激素，对不对？包括跟血压有关的，像肾上腺素，对不对？肾上腺皮质素有没有？还有那个心房排纳素，对不对？然后心房排纳素开始呢，又会去提到说，心房排纳素其实是透过血液的体积啊，透过我们身体水分跟电解质的恒定过程。然后来影响血压，然后这时候当然你就可以再衍生出那个什么消化系统到后面的地方开始有跟养分处理有关的，像那个胰泌素、胆囊收缩素，对不对？好，然后那个还有哪里？肾脏那个地方还记得那个由肝脏处理的那个血管降压素。影响吗？然后可以透过肾素调节的那个，对不对？所以在不同的生理系统里面的话，事实上在产生调节作用的时候，基本上都是靠化学物质来去做调控的。好，所以当内分泌细胞分泌的这些激素，对不对？比如说那个肾上腺髓质分泌肾上腺素，对不对？那它就可以刺激这个细胞然后加强整个细胞的这个反应生理的作用。好，所以激素呢，下一个作用的对象就直接好，像胰岛素，你现在进入血液之后呢，刺激的肌肉细胞就促进肌肉细胞呢这个吸收葡萄糖，然后把葡萄糖给氧化掉，对不对？然后刺激的肝细胞呢会促进肝细胞，这样葡萄糖就变成了肝糖。所以这些目标细胞到底会产生什么样的反应？大概可以从两个方向来看。第一个，这些目标细胞呢可能会有一些生理变化，比如说本来有一个化学反应呢，它没有刻意在执行就是这个化学反应呢，它暂时是被停住的。然后可是当一个讯号送来的时候呢，这个细胞呢就知道现在给它一个指令，要它开始去做这件事情所以这个化学反应呢才会开始进行那也有可能呢会产生。启动了转录转译这个过程所以这个时候细胞很有可能就开始制造某一种蛋白质或糖蛋白，
因为基因表现基本上主要走两道手续啊、就是转录跟转译，然后所以转译做完的时候呢，应该就会有产物发生，对不对？所以这个产物要么就是蛋白，要么是糖蛋白，好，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所以表示细胞呢要去开始制造工具，准备去做某一个事情，这样 OK 啊？那所以后面比较难的细节在这个地方。好，那至于细胞素呢？如果是免疫系统这个地方，细胞素释放出去之后，它可能会活化。释放出去之后呢，对于第三道防线来说，它可能会去激发 B 细胞转变成浆细胞，或者 T 细胞转变成为包杀性 T 细胞，对不对？所以开始捕捉抗原，然后做清除破坏的工作，也有可能呢会活化巨噬细胞，刺激更多的巨噬细胞呢参与吞噬作用，对不对？然后还有可能在引发发炎的反应，所以我那时候提醒你，其实到了第三道系统启动之后，事实上呢，它还有可能回过头来再去让第二道防线，像发炎，因为发炎基本上是一个策略，你必须要薄弱那个整个循环系统，然后才能够让这些免疫细胞呢有比较好的这个作用环境。所以就是细胞激素基本上它会引发的反应的层面就很复杂，那细节的部分我们到免疫反应这个地方再来看。所以这三套系统其实有它可比较的地方，如果再讲现实一点，一些比较深的题目的部分的话，它可能会拿出来比、尤其最常比的是什么？最常比的是因为免疫系统这个部分真的会比较难比较一点，如果你要再深入去比的话，刚讲的神经元呢，基本上是它到的地方才是它接收讯息或影响的部位，对不对？可是内分泌的话呢，这个激素一释放出去之后，是我们全身所有的部位都可以接受到这个讯息，对。所以如果你要去比较它们的作用范围的话，那个神经元的作用范围相对是比较狭隘啊。但是内分泌系统，因为你几乎全身都可以接受到这个讯息，所以内分泌系统它的作用范围就比较广。然后可是神经系统有一个特性啊，不要讲缺点。因为神经冲动是膜电位的发生，所以神经冲动发生的时候呢，这个讯息代表存在啊。所以反过来说，当膜电位的变化消失的时候，这个讯息就消失。OK， 可是内分泌呢，这个激素基本上要等到它在血液当中的浓度再也发挥不了任何刺激作用的时候，这个讯息才算是消失，对不对？所以如果以这个讯号作用的持续性来说的话，那内分泌基本上这个讯息的持续的时间会比较久。然后神经元所做的这个事情，它的调节呢，这个讯息会比较短暂啊、所以那个神经系统作用比较窄啊、然后讯息的持续性短，然后内分泌的作用广，持续性比较久。OK 啊，可是相对来说，神经元基本上因为它透过神经冲动可以让这个讯息传递比较快，所以比速度来说的话，比速度比效率是神经系统会比较快，对不对？那内分泌呢？因为你从分泌出去到进入血液，对不对？血液你到那个部位可能还是要花一点时间，所以这个时候呢，它引发作用的时间会比较慢，所以各有优点。所以基本上呢，这两个要看什么样的事情适合交给谁，好，甚至于在有一些特定的情况呢，要合作。所以不是硬是要比说谁好谁坏，而是他们真的有不同的特质在。那可是我们身体的调节里面，有时候就是需要效率，对不对？那有时候就是需要那个长时间的调节，比如说那个血压的调节，对不对？好，所以不同的特质是说，适当的时候哪一个系统该去接手这样的工作啊？那这样的话才能够符合这些系统存在的这个价值啊。好，所以在301页这个地方啊、有谈到的啊、比如说传导速率这个地方啊、这个会比较常拿来比，对不对？作用的时间啊、然后你可以再加一个作用的部位，对不对？一般神经系统的话，它的作用的部位是比较局部性的。内分泌系统呢，基本上它的作用的部位基本上是比较广泛的。免疫系统呢？免疫系统呢？基本上它也是比较广泛的，因为它会释放这些化学物质之后呢，
活化了淋巴球，对不对？啊，所以这时候相对来说它的作用也是比较广泛的。好，整比较的就稍微留意一下。那所以这张图上面呢，还提醒你一个，既然这些讯号都牵涉到化学物质，那化学物质要引起某一个部位发生反应啊，不管是哪一个部位的目标细胞或者是动器，都代表的这些能够发生反应的细胞，它一定带有该化学物质的受体。好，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要去强调的地方啊。好，这样我们就专心在那个内分泌神经系统已经刚结束了，所以接下来内分泌系统的部分的话呢，第一个，它传递讯息的化学物质称之为激素啊，那也可以称之为荷尔蒙。OK， 大部分的情况呢，它在生物体内的浓度都非常低，只有 ppm 啊，使得负六次方的这个层级，然后甚至有一些这个激素的浓度呢，还可以逼近 ppb 这个层级啊。好，所以激素的话呢，它是微量化合物，可是我们发现呢，它的浓度虽然是这么低啊，可是细胞已经足以啊这个产生这个反应了。好，所以这是它有一个特质，微量即可发生作用啊。然后再来，因为这个素又牵扯到那个，不是又跟刚好跟有一个名词重叠，就是酵素，对不对？所以另外一个，你们大概像高二也常遇到这样的题目，就是激素，就是它不见得直接问你说激素跟酵素有什么不同，它可能会用其他的例子啊，比如说呢，有一个有管线分泌的化学物质，跟无管线分泌的化学物质，对不对？或者直接指某一个例子。啊，像那个消化酵素啊，随便挑一个出来比，然后跟胰岛素这样来比，对不对？啊，直接挑两个化合物，然后让你比较激素跟酵素到底有什么不同。所以其实很单纯的两句话就把它搞定。激素是干嘛？激素是传递讯号，对不对？酵素是干嘛？酵素是催化化学反应的，它是在化学反应的过程当中用来降低活化能的工具。对不对？激素只要微量就可以发挥很好的效果，对不对？一般酵素有一个特性，酵素通常呢，你相对要有比较充足一点点的浓度啊、哦。当然，如果你酵素浓度越高的话，反应速率也会越高啊、哦。那激素当然也有一些过量或过低的这个问题，可是整体上来说的话，一般酵素的需求浓度都会远高于激素啊、哦。这个浓度的差距其实是很明显的，但是他们的角色的扮演是完全不一样的。对不对？然后再来是一个很常比的成分，应该还记得，大部分生物体内的酵素常常都是蛋白，对不对？好、哦，然后可是激素呢？激素后面有一个很伟大的表格哈，激素当然也有一些属于蛋白质或小蛋白肽类、氨基酸等等，但事实上呢，有一些激素它不是蛋白质所组成的，所以激素就不一定要是蛋白质，但是。它必然会是有机物，那不一定需要蛋白质、嗯、但酵素的话呢，因为酵素我们以前讲，酵素需要有两个条件，第一个，它要有独特的造型、嗯、二，在这个独特造型内、嗯、它必须要有特殊的表面的那个带片的状态、嗯、这个才能够让它发挥它想要降低活化能的功能。但要兼具这两个特质，基本上蛋白质很好用啊。可是万一不是蛋白质的话，不是酵素的蛋白质，还有什么可能性？那个特例最好稍微留意一下，有没有可能酵素不是蛋白质？有啊，所以是谁？当时不是举了一个特别会拿出来讲的那个？又可以做造型，然后又啊，在讲那个生命起源的时候，不是有提到一个可以同时具有遗传又催化化学反应的那个分子？好，那有没有？基本上它是无管线，内分泌细胞基本上呢都没有自己专属的分泌管道，所以这一点又可以跟谁来比？这一点又可以跟那个消化系统的那个消化腺，对，消化腺都有自己的专属的管线，汗腺有，
对不对？啊、哦，所以基本上无管线这个特质，使得它要传递讯息的时候，需要找一条路线，所以这个路线呢，基本上就是循环系统。所以循环系统就是内分泌的讯号的传递的路线，所以你一定要时时刻刻记得那个透过循环系统这个问题，我们在消化系统那个地方已经遇过了啊、哦。你看那个胃泌素谁分泌的？胃泌素是胃壁的细胞分泌的，然后胃泌素的作用之一就是胃腺，对不对？啊、哦，但问题是它还是得去走一下循环系统啊、哦，才能够去刺激它的邻居，这样 OK 哈、哦。所以要一定要留意这种哈、哦，就是比方也是它这个距离很短啊、哦，要不然你就是偷懒一下啊、哦。事实上，它就是需要依赖循环系统，这没办法啊、哦。所以你千万不要忘记要多绕一下啊、哦，要进入到血液当中。好。消化系统那边好几个例子都有这个问题啊、哦。那时候印象中有人会错在这个状况啊，就是忘记了啊、哦。那些消化系统消化道本身分泌的激素，它其实还是要先进入血液，然后才会再去刺激消化腺啊、哦。然后再来接下来因为内分泌的种类很多，对不对？啊、哦，然后不同的内分泌腺看来啊、哦，它们作用的对象也不尽然相同，对不对？所以那也就是说，不同的内分泌腺的细胞，它会分泌不同的激素。那接下来对应到不同的作用细胞的时候呢，应该这些不同部位的细胞会带有不同激素的受体，对不对？啊、哦，所以比如说那个。胰岛素可以作用在这个肌肉细胞上面，所以肌肉细胞基本上应该就会带有这样的激素的受体，对不对？好，可是对应到像如果像那个生长激素，对不对？生长激素的话要促进生长，促进生长的话，像骨骼可以受到生长激素的调节，对不对？啊、哦，可是如果是神经细胞呢？神经细胞恐怕就比较难一点啊、哦，因为生长主要要搞定两件事情，一个是骨骼，那第二个是肌肉啊、哦，所以要长骨头、长肌肉。对不对？这跟生产直接有关。那所以很多的这个细胞基本上呢，它比较欠缺这种生长的问题，比如说神经系统啊、哦，神经系统在随着你出生之后年龄的增长啊、哦，神经系统细胞数目就逐渐的不再增加啊、哦，它增加的基本上都是神经纤维的变化而已。啊、哦，所以这个时候生长激素看起来就比较发挥不了其他的功能。对不对？好，然后再如果要这样更专一的话，还记得性腺，对不对？啊，脑垂腺分泌的 FSH 跟 LH 始终作用在谁？始作用在性腺上面，对不对？然后性腺分泌的激素呢，动情素跟黄体素，就始作用在子宫内膜为主，对不对？好，所以不同部位的细胞呢，应该看来会带有不同激素的受体。啊，所以如果你发现呢，有一个部位的细胞不理会某一个讯号的话，表示它应该没有这个激素受体的存在，对不对？好，然后再来呢，同一个激素当作用的部位细胞不同的时候，它的受体可能也不同，所以因此反应也不同，对不对？那、啊、这个胰岛素真的是很好的例子，对不对？作用在肌肉的时候，促进肌肉吸收跟氧化葡萄糖啊、哦，刺激肝脏的时候呢，是刺激肝脏合成肝糖，有没有同一个讯号，对不对？但是影响了不同的部位的细胞。反应的方式也不同，所以还可以有这些变化。所以第四点哦，在第四点大概就是一般在那个考激素的概念的这个题目上面比较难的部分啊，就是这整句话啊，这个变来变去的啊，这些组合啊，稍微留意一下。好，所以第五点刚才已经提过了啊，因为它进入血液要花时间，到达作用的目标要花时间啊，所以相对来说的话，它比起神经系统来讲，这个讯号的传递的速率确实是比较差的。好，那所以下面这个地方呢，比照我们讲说那个刺激，对吧？你讯号的传递的源头，首先要有一个刺激的来源，因为这样的事情，所以呢，我们想要目标细胞可以产生对应的反应。好，我们希望目标细胞可以产生对应的反应。那对细胞来说，那个反应很有可能是身体的改变，很有可能会启动某一个基因啊，开始表现啊，就是反复转移。所以从这边到这个地方的过程当中呢，好，所以先看这个刺激发生的时候呢，当激素释放出来的时候呢，激素代表的是讯息分子，对不对？所以接下来这个讯息分子呢，在细胞上面的时候所发生的事情，又可以再来谈一次这个过程，对不对？你现在呢，当
内分泌的细胞分泌激素，这个激素传达到那个目标细胞之后呢，现在你把这个细胞当成是主角，所以你可以重新把激素当作是什么？把激素当成是一个刺激因素。你把格局缩小到，我现在焦点不是看这么大的一个架构，是以目标细胞为主的时候，激素可以变成是这个细胞的刺激因素。但这个激素为什么会存在？你可以再追更前面的原因。如果我们现在只框架在只看这个细胞的部分的话，那激素代表刺激因素，然后所以对目标细胞来说的话呢，目标细胞合理来说，如果它有产生反应，那表示它有对应的激素受体。那留意一下，因为我们现在用的这张图，它的激素受体是落在细胞膜上面，好，然后可是有一些激素受体的，有一些激素的受体不是在细胞膜，可以不用在细胞膜，然后这我们后面会提到的。然后接下来，当受体跟讯息，就是激素结合之后，接下来呢，它很有可能会在细胞质当中引发一连串的化学反应。这一连串的化学反应就是可能会有先有 A 转变成为 B， 然后 B 再引起 C 的反应，然后接下来再引起 D 的反应，这叫一连串的反应。在这反应的过程当中呢，最终会导致细胞里面有一个我们希望它达成的调节的方向，那个具体可观察的，比如说，假设这个激素的目的是要促进细胞的代谢率。那么你要促进细胞的代谢率的话，基本上有两件事情要做。第一个，你要让细胞能够拿到养分，所以这个细胞可能就开始拼命的吸收葡萄糖。二，因为你现在要促进代谢率，所以细胞产能的效率要提高，所以这时候呢，细胞的有氧呼吸的反应速率就提高。所以这是最终的问题。可是，在前面的部分的话呢，它会透过一些层层的这种转换的这个过程，然后想办法达成最终要调节的目标。好，302页上面这个地方就是谈到那种激素跟受体的关系。所以这个地方就举那个例子，乙烯胆碱。乙烯胆碱可以作用在谁？乙烯胆碱可以发生在哪里？我今天是交感神经或副交感神经的因为交感神经跟副交感神经的共同特色是，它会需要经历两个神经元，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地方呢，称为叫神经节。然后神经节之前有一个运动神经元，神经节之后还有一个节后。神经元，对不对？这个地方，前一个神经元对下一个神经元，他想要让讯号延续下去，都是用乙烯胆碱。那如果这个地方是分泌正肾上腺素，那表示这条路线是谁的？那是交感神经的。如果这个地方是分泌，还是分泌乙烯胆碱，那应该就是副交感。看到没？对，路过的地方，老实说，我只是要想办法把讯号传递下去，所以这个乙烯胆碱相对它的角色不是这么持重，是最后面。之所以决定它会是交感，代表的是要产生促进的效果，副交感要产生舒缓抑制的效果，对不对？最终达到目标的时候，它要引起不同的反应，基本上是这个。所以你看乙烯胆碱这样用在哪些地方？它可以是那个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节前节后之间沟通的化学物质，它可以是副交感神经引发动气反应的化学物质，它也可以是一般的肢体神经，就我们讲过。骨骼肌基本上主要也是因为接触到肢体神经分泌的乙烯胆碱然后才产生动作的，对不对？好，那所以乙烯胆碱是这个样子。可是如果你看 B 心肌细胞心肌的动作基本上可以受到交感跟副交感的作用，所以那个心肌的细胞，我们讲说其实
它附庸影响到整个心肌，他们两个知道影响谁？他们两个知道影响窦房结，对不对？啊、嗯，只要影响窦房结，透过窦房结再去影响其他的心肌细胞就可以了，对不对？好，然后内分泌啊、哦，另外还有一个问题，内分泌还可以再引起内分泌的作用。那我们猜，刚讲的下视丘有没有？下视丘有很特别的特性，是因为它本身的细胞组成是神经元，但是下视丘的部分的神经元却可以把它产生的神经传导物质丢到血液里面去，透过血液来传达讯息。所以因为这样的特质，下视丘就同时具备有内分泌的角色。所以那你看下视丘那些分泌的化学物质可以影响谁？可以影响脑垂腺，对不对？那你刚刚讲的性那个生殖周期，对不对？脑垂腺的 FSH 又跟 LH 又可以影响到远远的另外一个部位，就是性腺，对。所以内分泌还可以再影响内分泌，所以这时候呢就会衍生一个比较复杂的架构，哦，就是回馈作用。好 ，OK， 以上全部都是基本的，所以接下来的问题是在那调节的手段里面，大概可以归纳出两个类型，一个叫做拮抗，那拮抗不是属于内分泌专属的特性，对不对？二头肌、三头肌哦，对于手肘关节拮抗有没有？所以肌肉可以有拮抗的关系，对不对？然后呢，那个交感跟副交感神经，我们讲那个可以列出一大堆的拮抗作用，对不对？内分泌呢，起码我们在二年级就已经学过的部分，就是那个胰岛素跟升糖素的拮抗啊，然后呢，我那时候举的例子应该有写举到血钙嘛，对不对啊？那个副甲状腺素跟降钙素的拮抗有没有啊？所以拮抗基本上是谈一个概念啊，什么概念呢？它有点像跷跷板的作用，然后接下来就先把这个解决掉。所以一般拮抗的话呢，会有一个类似这样的一个架构，那它不见得用这样的图啊，就是。它会有一个调整，
然后接下来第二个架构是什么呢？第二个架构就是回馈。OK， 那回馈作用的话呢，再分两个，一个是正回馈，然后另外一个是负回馈。他们的地位是相等的，这样好，然后等一下讲B。